你上次放了我鸽子，今天正好一块补偿了。可是我今天晚上有应酬。那就明天。明天，你不是说你不忙吗？我是说我现在不忙，这一刻不忙，此时不忙。行吧，那你定一个你有空的日期。那就定这天之后。越不敢见越有问题。别看了，事不宜迟，赶紧在周天揭穿你的身份之前，跟他坦白从宽，要不然的话就凶多吉少了。所以我已经安排凯文去布置了，就在周末坦白身份，表白感情。周天一定又感动又感谢，也能理解我这段时间的苦心和体贴，一箭双雕。这样会不会显得太高了？这是男人的态度。那在周末之前，你一定不能让周天揭穿你的身份，不然就会落一个感情骗子的下场。哎，那就把表白提前到今天。那在那之前，你一定不能让他知道，我就是你。凯文总，喝茶呀？我来帮你。没事，我来。无事献殷勤，你想干嘛？不愧是新一唯一的总裁助理，凯文总真的是机敏又通透。我就是有一件小事想跟你打听打听。前两天我刚好看到你带了一只猫去宠物店。你看到了，然后呢？我记得凯文总说过，讨厌猫是因为一个重要的人，所以才勉强去照顾。这个人是不是我也认识啊？你问那么多干嘛？这跟工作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啦。我猜这个人对你和对心意都超级重要，对不对？主要是我对养猫也是有一些心得的，所以就想着给凯文总出出主意。我就知道你心怀不轨，可惜呀，凭你是抢不走的。他那么自我的一个男人，还放心把宠物交给我，这是什么？是信任，是器重，是亲密无间，是心照不宣的证明。所以这个人真的是既……凯文，你什么时候交女朋友了？还养猫了？不要影响工作效率啊！这个人不是男生吗？怎么回事啊，凯文总？他什么时候谈女朋友的？不知道啊。有杀气。对，就是大家想的那个样子。这只猫是我爸爸的。
连队友都卖，你怎么不说自己就是凯文的爸爸？周天，我过2天就要入组了。我打听了一下，剧组的条件很艰苦，我们要自己做好充分的准备啊。齐总，我想跟您确认一点事情。那个乔伊过几天要去驻组，他跟我抱怨说这个，剧组的住宿啊不太行，所以我就是想，果然是1003，个骗子！周天，你听我解释。你给我听！你在那儿发什么愣呢？想说什么？啊，乔伊过几天要去驻组，他跟我抱怨说这个，剧组的住宿啊不太行，所以我就是想，季总，您手机响了，我帮您拿一下。不需要。季总，您看，您可是日理万机的 CEO 啊，手机这么放着，万一要是错过了什么重要的商务电话，那损失可大了。还是替您翻译一下吧。你难道不知道，手表和手机是同步的吗？喂，领导。哎，好的。那咱们找时间聊。好。你刚才说乔伊的事情怎么样了？乔伊说，剧组的居住条件不太行，所以我就想着给他的房间添置一些小家电。奇怪，我拨过去，他手机怎么会没反应呢？难道真是搞错了？喂，你帮我放在那个小区门口保安那儿就行。谢谢。保安？喂，凯文，我之前跟你说的那个很紧急的事情，改到今天晚上7点，具体的形式就按照我刚给你发的邮件去办。如果你办不好的话，你就……知道了，季总，办不好的话我就自动消失。怎么又不见了？周天家里是遇贼了？你能不能盼着点人好呀？不是，那他那么着急回家干嘛？还说要去见门口的保安。干什么事？糟了，小区保安监控。
亲爱的鸡姐，喝杯咖啡呗。今天店里的活我全包了。你现在知道讨好我啦？自己浪就算了，还得带上张浩哥哥。哎呀，我保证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浩哥的一切都由你负责，好不好？我保证我不会再动他一根汗毛。啊，行了，你去吧。王大叔，你记不记得我啊？记得。你是咱小区的吧？啊，只要是咱小区的，我都记得。那您记不记得我之前丢过2次猫，都是您替我送过来的？哎，那应该，小事情。大叔，那您帮我看一下，之前送猫回来托您交给我的那个男的，您还认得吗？就周天，给我解释。就这个。哎，这不能停车。哎，就说你呢，高个这个老同志。关大叔，他才20多。呦，这真是个小伙子。哎呀，你不管多大年龄啊，这门口不能停车啊。啊，你认识是吧？你说完话赶紧走啊！你这个手机还给你，走啊！看来大爷不仅眼神不行，脑子也不太好。季总不是说有事情要跟我解释吗？您说呗，什么事儿？我是想说，我觉得最近对你的工作要求过于严苛了，有点拔苗助长的嫌疑，所以之后我决定减轻你的工作量，按部就班就行。所以您特地过来就是为了告诉我这个？那倒也不是，我是准备回家拿文件，刚巧路过，刚巧看到你，觉得你是一个比较勤奋、值得培养的员工，所以就来跟你进一步的沟通一下。骗我骗顺手了，真把我当弱智了是吧？怎么还在那儿聊呢嘛？一会儿经理看见要扣我工资呢。快走吧！啊，走，现在走。那我回去拿文件了。晚上7点我要见一个重要的客户，你陪我一起去，换一身漂亮点的衣服。公司等我。哼，还想拿工作转移话题，高兴得太早了吧？就算保安指认不了你，我还有其他招。回家，好啊，等着被瓮中捉鳄鱼吧。主人您好，我是宇宙，您现在心率76，血压76。Shut up。您情绪过于焦虑，建议及时调整，否则。闭嘴！刚才真是千钧一发呀，差点让周天发现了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不忘催我工作，等着瞧吧你！去，快去那个虚伪的103家吃大餐吧！
喂，凯文，现场都安排好了吧？我们一到就打开香槟。周天，或许在你看来，我是每天鞭策你成长，给你布置很多工作的继承，但其实，我就是球球的2号铲屎官1003。我之前之所以不告诉你，是怕你知道以后对我产生依赖，不利于你工作上的成长。你不知道我的用心良苦，我做这些就是想让你明白，我喜欢你。原来季总一直这么无微不至的关照我。别叫我季总，叫我晨晨。晨晨，小天。我说你们两个呀，真是争这争那呀，争了都快30年了，一见面又开始了。哎呀，省点吧啊！咱们赶快说回今天的主题。是啊，对吧？今天咱们说的是周天和张浩的事儿，咱们正经点啊。行吧，这2个孩子也不是1年2年的，赶紧抓紧时间把婚结了啊！对对对，酒店的定金我都备好了。哎呀，以后啊，甭管是我们周天带谁回来啊，我们都能随时结婚。怎么能不管是谁呢？那必须是我们家张浩啊！来来来，咱们呐商量一下，怎么才能把他们俩弄回来结婚？来来来，快快快！哎，怎么说现在这事儿就是。你怎么来了？当然是工作了，难不成还图谋不轨吗？既然是工作的事情，那就回公司再聊吧。哎，这件事儿必须来季总家。周天，我就要继承家那种能说话的电器。季总，您也知道，乔伊得哄着，这个也不算什么特别为难的事情，就是要参观一下季总的家，这样我才能照着样子更好的去网站上购买。季总，您忙您的，我自己看就行了，就当自己家一样。哎，这个智能音响挺不错的，什么牌子呀？你好，如需使用，请语音登录。哦，登录。男主人账号已占用，是否注册为女主人？哎，你别说是。好的，注册完毕，欢迎女主人入住。这个不仅智能，简直是超能啊！这是设计师定制，所以没有品牌。这个音响太麻烦了，我还是去乔伊家拿他自己那台吧。球球怎么还不来啊？啊，我觉得那机器人不错，乔伊喜欢。哎，你别乱跑。走了。应该已经在附近了呀。
哎，哎呀，我在老板家忙着呢。啊！疼死我了！我先不说了，先挂了。人家都挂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说不定是个女老板。意思还不如是个男的呢。我的妈呀，疼死我了！哎呀，楚天，这些电器信息我整理好之后自己一块发给你。没事儿，型号我已经看过了，不用麻烦阿姨了。再说了，乔伊那种急性子他也等不了。7点要见客户，你先回公司吧啊！哎，不用，我再看看还有什么别的什么。你看到有什么需要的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就快回去吧。我看这儿也没什么乔伊喜欢的东西，我再上去看一看。好。这么着急赶我走，做贼心虚，肯定是把球球藏起来了。